位天道少侠，大家好，我是喜羊羊的配音演员祖晴，很荣幸能够受邀参加本次天涯明月刀的活动。很早就听慢羊羊村长说起，天道江湖有绝美山河，万色华山，少侠们也个个都是身怀绝技的高手。这次带着羊村的好伙伴美羊羊和暖羊羊一起来这个江湖做客，果真是长见识了。听说灰太狼一家也一起来了，我可得好好练武，不能输给他。新年在即，喜羊羊预祝各位少侠万事顺心，洋洋得意，喜气洋洋，鸿运当头。无论在草原还是在天涯，都能永葆童心，永远快乐。我们不见不散。各位天刀少侠，大家好，我是灰太狼的配音演员张林，很荣幸能受邀参加本次天涯明月刀的活动。啊，狼族祖先武大郎早年四处游历时，告诉狼族说，这天刀江湖啊，可是个好地方。这回带着我最爱的老婆红太狼和宝贝儿子小灰灰一起来这个江湖做客，确实不比青青草原差。哎，听说羊村的那群小羊也一起来喽。哎呦，真想约少侠们一起吃顿，哎，新年大餐。新年在即，本大王预祝各位少侠身强体健，狼吞虎咽，挥洒自如，鸿运当头。无论在草原还是在天涯，都能永葆童心，永远快乐。我们不见不散。